74岁的丁老爷子最近有点犯嘀咕，原来一向身体很好的他，总是觉得胸闷、气短，还总是出现发烧的症状。最近一段时间开始频繁的咳嗽，原本以为是换季，自己年纪又大，免疫力降低导致的，吃了止咳药却又时好时坏，也就一直没有在意。直到有一天咳嗽时，突然开始卡血，一家人吓坏了，去医院检查，果然不是什么好结果，已经是肺癌晚期。生活中，如果能够从寻常或不寻常的症状中窥探到蛛丝马迹，是能够很大程度提高肺癌的生存率的。那么肺癌都有哪些症状呢？第一，久治不愈的咳嗽。一般肺癌的咳嗽比较严重，比如遇冷空气就会咳嗽，且一时之间难以停止。如果出现不明原因咳嗽，吃止咳药抗感染无效，且超过2周没有好转，就一定要提高警惕，尽早去医院检查。第二，卡血或痰中带血。卡血与呼吸系统疾病、循环系统疾病、外伤等有关，所以无论是不是肺癌，都应尽早检查。第三，杵状指。杵状指是一种手指或脚趾软组织增生、肿胀，最后出现变形，像鼓槌一样的异常病变。这个往往跟我们的肺功能有一定关系，就是肺的功能缺氧。那么慢性肺病的人也可以出现，但是肺癌的病人也会出现。和其他许多癌症一样，肺癌是狡猾的，大约70%的患者在确诊时已是肺癌晚期。早期肺癌病灶较小，症状不明显、不典型，常常被人们忽略。当然，出现了这些症状，大家也不要惊慌，不是所有的咳嗽都是肺癌。想要早期发现肺癌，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定期做防癌筛查。长期吸烟或被动吸烟者、有肺癌家族史等高危人群应主动进行肺癌筛查，如每年做一次低剂量 CT 检查。如果已经有上述症状，就要尽快去医院检查了。毕竟早预防、早发现、早治疗是提高肺癌患者生存率的最佳方式。